这张卡片呢，是一个开心的孩子，就是在草原上面玩耍和跳跃。这张卡片呢，就是想要邀请你呢，回到那个纯真的孩子的状态，重新跟你自己的内在小孩做连接。我们是不是很久没有照顾自己的内在小孩了？是不是都一直在做一些我们的义务、我们的身份应该要做的事情，都忘记那种很好玩的感觉了？他就是要你，就是像。刚到一个新的城市的观光客一样，对这个世界，然后对这个城市抱有很多好奇心和探索。在成长的过程中，我们可能会因为一些世俗的期待，而忽略了我们的照顾我们的内在小孩，常常勉强他做很多事情，但他就是不开心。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可以透过自由书写啊，或者是静心，然后来疗愈他。然后这张卡片呢，就是很诚挚的邀请你，就是开始玩起来，就是不要管别人的眼光，就是做你喜欢的事情和你开心的事情，疗愈你的内在小孩，整个人就会开心起来咯。